王瑞轩的脑袋突兀的从脖梗飞了起来，然后重重落在地面上，就像是一个摔在地上的西瓜，流了一地的鲜血。所有人都吓傻了，他们不知道发生了些什么。可是没等到他们回过神，一张血盆大口就笼罩了过来。啊呜！花花张开大嘴，一口将他们几人的半边身子给咬了下来，在嘴里面嚼了几口之后，似乎觉得味道不够好，然后又吐了出来。这些人里面只有一个异人吗？花花不吃的肯定是麻瓜。张毅走过去，捡起王瑞轩的脑袋，把他的异能给吸收了过来。结果他体内的异能含量少得可怜，对张毅来说增益微乎其微，不过是个刚觉醒不久的异人了。真不知道你嚣张个什么劲！徐胖子也嘚瑟地说道：“就是啊，年轻人嚣张跋扈，真以为自己有了异能就无敌了似的。他也是该死。”张毅把王瑞轩几个人的尸体收入异空间当中，他们身上可能有一些东西将来用得着，反正先收起来再说，回去之后再慢慢查看。走吧，赶紧进入西山基地，把里面的东西给收拾干净，不要在这里停留太久。他和尤大叔、花花合力把这些东西都给清理掉，然后放进异空间之中。几个人忙活了不到半小时，就清理出了一条道路。张毅照着基地的结构图，朝着第3生命舱走去。第4生命舱毫无价值，只是用来给西山基地的底层居住以及劳动的。这个占据了西山基地80%人口的区域，所拥有的价值甚至不到0.1%。社会的形态总是惊人的相似。下方的空气有些沉闷，通风系统已经被摧毁了，再加上入口被张毅堵死，里面空气无法流通，所以到处充斥着腐烂的味道。而这种味道的来源，就是在他们左手边不远处的第4生命舱，那扇巨大的墨绿色铁门死死关着，外面还上了3把大锁。西山之战的时候，第4生命舱的居民第一时间被镇压，然后关押了进去，里面还有几千口子人。现在里面是什么样子？张毅稍微想象了一下，都觉得胳膊上起了一层鸡皮疙瘩，哪怕是手上沾染了许多人的鲜血，他依旧为这种死法感觉到头皮发麻。走吧，别在这里浪费时间，快过去寻找他们的仓库、武器库。3个人转过身，朝着第3生命舱的方向走去。可就在他们离开之后不久，那扇墨绿色的大门猛地一震，仿佛有什么东西要冲出来。而这一幕，张毅几个人并没有看到。第3生命舱是士兵们居住的区域，武器库也在这里。张毅按照西山基地的图纸，很快找到了武器库的所在。此时，武器库的大门已经被打开了，似乎是慌乱之中，有士兵想要从里面取出武器，炸开一条道路来。显然，他们失败了。张毅走到武器库的门口，透过虚掩的门看到里面的景象，一瞬间，他的脑子里轰的一声，如同100个炸雷同时炸响了。我的天啊！尤大叔和徐胖子凑过来一看，二人的表情与张毅如出一辙，3个人如同冰雕一般冻结在了原地。虽然他们想象过西山基地的武器库一定非常豪华，但是眼前的景象未免豪华的有些过头了。第一眼，他们就看到仓库中央停着一架武装直升机，巨大的库房得有数千平的面积，坦克、战车、火炮有10几辆，更别提那一箱箱的武器弹药，还有各种现代化的作战装备，看得张毅是眼花缭乱。这里的武器装备完全可以武装起一个现代化的整编师啊！尤大叔激动地说道，他作为退伍兵，非常了解这一点。这不只是西山基地的库存，肯定还有天海市驻守军团的武器装备，一并被搬运到了这里。徐胖子却跟在后面说道，这些武器虽然很好，可是现如今外面的环境是冰雪连天，他们没有用武之地啊。张毅来到那架武装直升机旁边，伸手抚摸着它冰冷的弧线。废话，我当然知道，如果他们用得上，当初林峰就带兵攻打庇护所的时候早就用了。张毅的目光炽热，这玩意在零下60度的环境下很难起飞，更别说执行任务了。但是张毅头一回见到这个，喜爱之情总是在所难免。他们没有办法使用的东西，可并不代表咱们用不着。张毅的目光望向周围大批的武器装备，嘴角露出了愉悦的笑容来。用它们去执行任务，最大的难题就是运输，可是这一点对我来说却不是什么问题。而且我们可以将这些火炮、战车布置在防线上，作为防守武器一定非常不错。张毅看到如此巨大的武器库时，脑海中就已经想好了如何使用它。总之，既然来了，这里的东西他统统都要带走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尤大叔走了过来，张毅，这玩意对我来说挺好用的，给我配2挺呗。张毅和徐胖子扭头一看，就见到尤大叔抱着一挺巨大的加特林机炮，满脸喜悦地摆弄着上面的零件。好家伙，这玩意可不是单兵作战使用的，通常是放在战车或者武装直升机上面，也就是尤大叔这种肉体强化的异人能用得了。虽说普通的枪械对异人很难发挥出效果，可是这种威力恐怖的武器并不在其中。除了张毅这种拥有近乎于物理免疫能力的异人，真没谁敢硬抗他的力量。即便是当初以肉体强悍著称的林峰，也只能利用高速去躲避。张毅点了点头，没问题，尤大叔，就给你配2挺，先放在我的异空间里面，等到需要用的时候再给你。张毅指着周围如同军事博览会一般数量庞大的武器，对尤大叔说道，你再多看看，还有什么喜欢的尽管挑出来，我会单独为你准备好，方便战斗的时候给你用。尤大叔连连点头，除了机炮以外，还有些东西他也适合用，比如说火箭筒，在他手里就跟喷子差不多。徐胖子对武器没有太大的兴趣，倒是看着那些战车与坦克两眼放光。张毅心中纳闷，你对这些玩意感兴趣有什么用？说白了，最多就是放在防线周围当火炮使用，冰天雪地的根本开不动。虽然他们下面是履带，可这种吨位基本上别指望能在雪上行驶。
徐胖子趴在一辆坦克上，嘿嘿傻笑道：“老大，你不知道这辆坦克是我老婆。”嘿嘿，她是我老婆的型号。张毅愣了一下，可是略微一思索，顿时露出一脸嫌弃的表情。这些年都怪那些游戏公司，万物皆可娘化，搞得飞机、战舰甚至火车都被二次元化成了少女。徐胖子沉迷于一款战车类的二次元游戏，此时也是二次元正发作。张毅点了点头，好，既然是你老婆，我建议你今天就跟她洞房。他看了一眼那辆坦克，戏谑地说道：“不过你应该从哪里下手呢？入口有点多。”徐胖子脸一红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真是变态！我特么被一个变态骂自己是变态，这对张毅来说是相当炸裂的。张毅展开自己的次元之门，然后一股脑的将偌大一个武器仓库全都收纳了进去。走，咱们继续看看还有没有别的好东西。张毅笑着对二人说道。由于收获颇丰，以至于明明是在阴森恐怖的地下，地道里面满是尸体，他们也不觉得心情低落了。第三生命舱除了武器库之外，别无其他有价值的东西。于是三个人按照地图来到了第二生命舱。不过来到入口的时候，他们就看到一片断壁残垣。第二生命舱是当初爆炸的中心点，大爆炸摧毁了绝大多数的房间，以至于那些实验室里的东西也没有保存下来。毕竟那都是些精密的仪器，太容易损毁了。不过张毅也没有做人体实验，去制造改造人军团的打算，所以对他们没有必要的需求。但是把他们弄到手以后，可以让陆可燃与周可儿研究一下，看看这种技术的弱点与长处。张毅倒是很看得开，把这些剩下的零带回去，说不定能够发现一些有用的资料，尤其是电脑里面可能含有一些星星没发现的重要情报。于是几个人挨个实验室转悠，把那些他们也不懂的玩意收入了一空间里面。忽然，徐胖子尖叫了一声，然后一屁股跌倒在地上。张毅和尤大叔目光一凝，立刻做好了战斗准备，齐刷刷的望了过去。怎么回事？徐胖子脸色惨白的指着前方，有脏东西。张毅用头上的矿灯对准那个方向，只能看到地面上一堆破碎的石头和瓦砾，并没有见到奇怪的东西。你到底看到了什么？张毅皱着眉头，右手握枪，同时准备好了发动神威。徐胖子吞了口唾沫，然后拿起一块石头，朝着那堆碎石扔了过去。啪！石头落在石堆里，然后下一刻，一大堆黝黑的东西忽然从石头缝里钻了出来，迅速的消失在后面的黑暗当中。张毅的表情扭曲了一下，看到那些东西，他虽然不害怕，却也觉得很恶心，因为那是一堆长得很大的蟑螂。这大概就是梁月之前提到过的蛋白质实验室。张毅咳嗽了一声，强行压住了胃里的不适，用蟑螂和蚯蚓制作食物。多年前就有过科学实验，虽然听起来很恶心，可是这种玩意的蛋白质含量非常高，如果贝爷见到它们，一定会狂喜吧。张毅幽默地对徐胖子说道。尤大叔看到徐胖子被蟑螂吓成这样，哈哈大笑。小徐，你这胆量未免也太小了，怎么跟个女人似的？徐胖子气呼呼地站了起来，我才不怕蟑螂呢，只是太突然了，吓了我一跳罢了。张毅意识到下面就是一套生产蛋白质液体的机械设备，不过看样子也损毁得很厉害。他摸了摸下巴，心中想着，如果把它带回去，陆可燃能不能修好？可是修好了以后他留着有什么用呢？很快张毅就想通了，反正不会有坏处，带走就是了，万一以后用得着呢？动手！张毅和尤大叔开始清理地面的碎石，很快那巨大的蛋白质制造仪器就出现在三个人的面前，它已经破破烂烂的，断成了三截，而且很多地方被压扁了。张毅不管那些，先收了再说。徐胖子在离开有冰雪的环境之后，完全和普通人没有区别，所以他也帮不上什么忙，只能在一边说说话，缓解一下尴尬的气氛。这些小强真是变态，这么恶劣的环境他们还能活下去，真不知道这玩意如果变异得多难杀死。听了这句话，张毅的心里不知道为什么有些发凉。如果猫可以变异的话，那为什么蟑螂不可以？虽然目前为止所发现的人类以外的变异生物只有花花一个案例，但是考虑到大部分天海市的生物都是被圈养的，无论是食物还是宠物，它们应对自然灾害的能力很差，哪怕是产生了变异，也容易被冻死。可蟑螂这种东西的生命力顽强到令人发指，万一它也拥有了异能，肯定会成为大麻烦。擦，越想越觉得头皮发麻了。还好我们家里没有蟑螂。收拾完了仪器的残片之后，张毅几个人就离开了这里。喵呜！花花突然转过头，朝着黑暗中叫了一声，声音甚是凄厉，琥珀色的眼睛也带着杀气。张毅眉头一皱，望向了那里。黑暗当中，总感觉有一双巨大的眼睛在盯着这里。不过当张毅望过去的时候，那种被注视的感觉很快就消失了。张毅的心头产生了一种微妙的变化，看样子在这死尸遍地的地下，可能真的产生了什么古怪的变化。这样的环境本身就容易孕育出强大而肮脏的东西，尽快把这里搜刮干净，然后离开。这个地方给我的感觉很不好。